意思，日子不过了，今天我要放飞自己。美女，你这边一共消费了23个点7个百。最近啊，我都不敢出去吃饭了。新闻上曝光啊，老多餐厅都是预制菜，直到挖到这家海鲜煲仔粥。刚到饭点人就这么多吗？拿个篮子开始选菜啦，饮料都是他们自己做的，包括这个雷公跟甘蔗汁西瓜直接现打的，光小料就10几种。哇，这个小海鲜看着好有食欲啊！拿一个，拿一个。看这个雪花牛肉是他们现切的，拿一个，拿一个。这么大个的带子螺，哇！不要挣扎，越挣扎我越兴奋。哇塞，200多种，全都是肉眼可见的新鲜啊，好夸张啊！这么肥厚的鲍鱼，膏蟹太漂亮了。本地宝宝说沙虫煮粥可香了，光鱼就这么老些种啊！今天真是长见识了，广西人也太会吃了吧！纤细飘飘啊，来份鱼。这个虾滑晶莹剔透的，还有这样的响铃卷，真的这个场面真是太夸张了，我的天！派大星你好，我的饭搭子油条先生，这么多菌子我根本认不全。广西的青菜真是无法想象，品种这么多，居然连酸野都有，看到什么都想吃，什么都想要。一篮，走，开吃啦！我吃的是白粥锅底，还有其他的锅底呢。对于一个吃货来说，最幸福的事情莫过于有这么多好吃的围绕着我。吃饭找人多的地方准没错。我的锅还没有沸，先吃个捞汁三文鱼。冰冰凉凉的一口鲜甜，此时此刻幸福感100分，又好吃又好看。第一个菜就已经让我欲罢不能了。几个小柠檬，你们的蘸料是这样子的吗？粥开了，先把沙虫放进去吧。美女，我帮你开生蚝。哇塞，这个生蚝比我的脸都大。先煮个生蚝，这么肥美的生蚝，粉丝先吃，蘸一下我的绝美小料汁。酱料都挡不住它的鲜甜，这就是海的味道吗？这么漂亮的鲍鱼，你们看得出来这是几头鲍吗？肥厚紧实又弹牙，咱们日子也是好起来了。这么好的鲍鱼都吃上了，吃得出来的新鲜。这个雪花牛肉颜色亮丽丽，牛肉出锅啦！蘸一下我的小蘸水，一口就吃得出来，跟那种冷冻牛肉完全不一样。都进锅里了，还在动呢。虾这么可爱，就应该住在我的肚子里。兄弟姐妹们，来张嘴来！如果能天天吃到这个，我将永远是个活泼可爱的姑娘，清清甜甜的又紧实。这个蟹膏谁看了不迷糊啊？这个牌牌好可爱呀、给大佬加粥。我还大佬，浓香绵密，蟹肉好细嫩啊，直接就上手了。浓郁的香，可爱吃鱼了。要不说还是两广人会吃呢。他们这个方法越简单，越是考验这个食材的新鲜程度。好的食材，只要一碟蘸水就够了，这样就好好吃。我都吃了1个小时了，这小玩意儿还活着呢。超大一块虾滑，今天属实是吃痛快了。哦，Q Q弹弹，爽爽滑滑。在我嘴巴里面上蹿下跳的。你说这么个小锅，冬天的时候和家人朋友聚在一起，那小日子太安逸了。这里的海鲜都成精了吗？都这么大个啊！大大带子螺，拿捏，好满足啊！在广西的日子真是幸福到飞起，清淡营养又健康。下次我要带我爸妈过来。少儿不宜啊！我把海星的衣服给扒了，我们要吃里面的籽。软软的细细的，派大星再见。哇，我都吃了1个小时了，还有这么多呢。过年了，过年了，松茸吃起来。今天好好补补，口感爽脆，还有松茸独特的那股香气，感觉我身体都要强壮起来了。这个是什么鱼？有人知道吗？嫩嫩的，很有弹性。这是它的尾巴。哇，这怎么什么都好吃啊！今天真是吃嗨了。这个响铃卷很特别哎，它里面还夹了一层紫菜，好像是。中场休息来个酸野，酸酸甜甜，清清爽爽，好解腻啊！青芒果，把我吃累了。这个菜不知道要煮多久啊？脆嫩脆嫩的，好好吃啊！这个菜，最后的灵魂就是这锅粥啊！所有食材的精华都煮在这锅底里了，浓浓的鲜肉香、海鲜香，还有油香。不得不说，两广在吃粥方面真的是专家。太会整活了，从华灯初上吃到深夜，心满肚圆，真是酣畅淋漓的一餐呀！